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柯吴汉蒙医师，大家可以叫我阿波医生。很多爸妈在门诊会问我如何提升宝宝的保护力，其实保护力跟吸收力有很大的关系哦。奇福三突破性配方 SN2 乳脂保护球，它是以两倍 SN2 为核心，可以帮助吸收，就像是一个营养吸收马达，帮宝宝吸收关键营养。因为吸收力好，保护力自然就会好，就像是为宝宝筑起一个保护网。我推荐奇福三作为衔接母乳的首选，奇福三由保卫医师一致推荐是衔接母乳的首选。